好几辆卡车载着以军的坦克装甲车在夜色下展开军事部署行动。这里是临近加萨的以色列南方城镇斯德洛特。就在以国当局宣布针对加萨战事进入第二阶段之际，位在边境的以色列国防军也开始大规模集结。以军扩大对加萨走廊的军事行动，军事媒体国防新闻就报道，以色列国防部已经从国营的军火商取得一系列武器。包括结合 AR 科技的 Fireweaver 系统，是为机动部队设计将感测器射击装置联网的作战系统，可以在识别目标后一分钟内将情报收集设备连接到触发器，然后发射武器精准打击。另外还有搭载在梅卡瓦四型主战车上头的主动防御系统，能使敌军的反战车武器失去威力。这段社群平台上疯传的画面显示以军强大的国防军事实力，针对哈马斯的打击，以色列看来已经做好全面准备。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。